各位朋友，今天我们来聊一个让全球游客都倍感崩溃的话题，那就是美国的小费文化。2026年世界杯即将在美国开打，届时全世界无数球迷都会涌向美国，去现场感受顶级赛事的魅力。但很多提前去探路的球迷回来后都大吐苦水，他们发现如今在美国几乎是逃不过任何一笔小费了。有个英国球迷讲述了他的经历，他去买一瓶矿泉水，店员只是把水拿过来递给他，之后居然直接要求他支付小费。更离谱的是，小费起步就是18%，一瓶水本身就不便宜了，还要额外加收近1/5的服务费，而且根本没有任何实质性服务可言。另有一位日本球迷也无奈地表示，并非所有消费场所都明码实价，很多东西本身已经很贵了，如果还要强制加上18%、20%甚至更多的小费，那真的太过头了。有人曾去质问店家为何不提高员工底薪与福利，结果美国店主竟然理直气壮地将责任完全推给了消费者，仿佛消费者在承担了高昂物价之外，还活该再被剥削一层。这背后究竟是怎样一种怪诞的逻辑？今天我们就来拆解这个让人头疼的文化现象。现在去美国生活，每日消费时早就演变成了一场紧张的情绪勒索与心理博弈。你可以想象一下下面这个极其真实的场景。你作为客人走进一家普通的咖啡店，想买一杯$6的咖啡，店员先是热情地跟你打招呼，接着就会把一台平板电脑翻转过来，屏幕正对着你的脸上面立刻显示出消费明细以及额外的附加小费选项，比例可能从18%、25%一直排到30%，而在屏幕最隐秘的角落里有一行字体极小、颜色极浅的字，上面写着不给小费。你必须从这些选项里做出抉择。那一刻，店员会摆出最完美的姿态，用一种极为殷切的眼神，配上非常温暖且充满期待的笑容，死死地盯着你那种无声的压力，甚至让人感到有些发毛。有的系统甚至会直接跳转到付款界面，顾客只要用手机或信用卡轻轻碰一下，交易就完成了。正因为每一位顾客来买东西都必须硬着头皮做这道选择题，所以很多人干脆直接妥协。如果不想给小费，你就必须在店员的注视下硬着头皮用手指去戳那个毫不起眼的不给小费按钮。那个故意被做的极小、颜色淡到几乎看不见的选项，就是商家精心设计的心理陷阱，被那个诚恳的眼神直勾勾地望着，绝大多数人都会觉得不好意思，然后手指就不受控制地点中了18%或者25%的选项。商家就是这样不费吹灰之力的达成了目的。或许有朋友会觉得自己有办法避开这种手法，不用手机支付，也不用信用卡，我付现金总行吧。比如一杯咖啡$6，我就把一张$10的钞票拍在台面上，等店员找零。理论上整个付现找零的过程确实能完美避开在屏幕上选择百分比小费的尴尬，但实际操作起来完全不是那么一回事。很多店家早就没有传统的收银机了，全面采用了平板电脑系统进行收款。当你把那张$10现钞递过去之后，店员会在平板上点击收取现金$10，紧接着那个布满小费选项的屏幕照样会翻转过来对着你，店员会摆出一副公事公办的客气态度，跟你说，先生，麻烦你还是要在屏幕上点选一下。也就是说，你终究逃不过要在店员的注视下，用手指精准戳中那个藏在角落的不给小费选项，才能成功避开。当你刚点完，系统就会发出清晰的提示音，然后那笔本应找回的$4零钱才磨磨蹭蹭的从抽屉里被拿出来。更夸张的是，有的店员甚至会当着你的面在系统里把你的名字直接备注成不给小费的客人。这就是买一杯咖啡所必须经历的难堪局面。当然，如果你的脸皮足够厚，确实还有很多办法可以应对，比如刚才提到的，直接去戳那个刻意做得很淡的不给小费选项，或者在这个预设选项里实在找不着，就去点其他，然后在自定义金额里干脆利落地输入一个0。但前提是
你要经得住店员那双直勾勾盯着的眼睛，在大庭广众之下能如此从容地敲下0元，真的需要极大的心理素质。而这种状况如果发生在你正式用餐之后，那几乎是不可能避开18%到20%，甚至更高比例的小费的。在美国餐厅吃完饭，当你去柜台结账的时候，桌面上的气氛那才叫一个精彩。服务员首先会送来一个黑色的皮质小本子，账单就夹在里面。假设你消费了80美元，你掏出一张100美元的大钞递过去，服务员会恭敬地收起那个小皮夹，转身走向收银台。过一会儿，他会把找回来的20美元整整齐齐地夹回那个皮夹里，然后原封不动地送到你面前，并礼貌地跟你说一声，这是找您的零钱。接着他就会若无其事地转身离开。按照我们正常的消费观念，这找回来的钱理应全部拿回来，起身走人。但如果你真的这么做了，在美国极有可能引发非常严重的后果。那名服务员很大概率会直接从店里追出来，当街把你拦下。他会满脸困惑地追问，你是不是他的服务哪里出了问题？甚至会有人不顾危险冲出马路也要拦下你。这种反应真的没在开玩笑，因为在有些地区，比如乔治亚州、宾夕法尼亚州，服务员的底薪低到令人发指，每小时仅仅 2.13 美元，换算下来大概只有16块钱左右。这在美国是绝对活不下去的。所以在美国餐厅用餐，如果你胆敢不给小费，这反应就跟你吃了霸王餐一样严重。他们从头到尾的逻辑都是，这是老板的问题，因为老板早就将员工的薪酬转嫁到了客人的身上。你去吃饭不仅是在为餐费买单，同时还要负责让店员感到满意。所谓的餐费其实只是食物的价钱，而服务员为你跑腿、倒水、清理台面，保证用餐愉快的这些劳动报酬，也就是小费，那是另外一笔独立的必须支付的债务。这种奇葩的薪酬结构一度让习惯了明码实价的澳洲或欧洲游客感到极其崩溃。那么问题来了，这种制度既然这么招人恨，为何美国社会还一直延续这种方式呢？这本质上是美国企业将经营成本完美转嫁到消费者头上，底层劳工被层层盘剥的资本故事。这个故事的源头要从17世纪的欧洲讲起。当时欧洲的贵族非常有钱，这个阶层为了彰显自己的身价，会刻意在打赏仆人和侍从时表现得格外大方，以此作为炫耀财富与地位的方式。到了19世纪，美国的富豪去欧洲游历，又把这种习惯带回了美国。他们觉得给高额小费能体现出一种阶级的优越感。起初，普通美国民众对此非常反感，因为这严重违背了人人平等的美国精神。但南北战争之后，黑奴获得解放情况开始转变，当时的铁路公司在餐车上开始大量雇佣自由了的黑人，可资本家对黑人的歧视从未改变，他们根本不愿意给黑人雇员发放正式工资，所以就对这些黑人雇员讲，你们如果想赚钱就自己去挣，你们的薪水就是乘客们随心给的赏钱，如果乘客们对服务满意，给了高额小费，你就有饭吃。由此，美国小费文化的雏形就在这种丑陋的土壤里落了地。这压根就是用客人的施舍来替代雇主应付的报酬。这种制度一开始就明摆着存在巨大问题。可最离谱的是，美国政府在1966年做出了一个极其扯淡的决定，他们修订了所谓的公平劳工标准法，竟然允许雇主将员工收到的小费用来抵扣本应支付的最低时薪，以至于自从1966年起，服务业的最低时薪竟一直被锁定在 2.13 美元，资本家砸下重金去游说政客用。如果取消小费，大量餐厅将会倒闭，等一大串冠冕堂皇的说辞，死死守住了这个 2.13 美元的底薪底线。历史留下的污点加上政治的腐败，就把这种极度扭曲的小费制度牢固化了下来。这种保护资本家让底层劳动者互害的局面，在进入大型科技公司主导的时代后，进一步滑向了失控的深渊。从2010年开始，尤其在疫情之后，平板电脑点单系统彻底改变了一切。
它几乎全面取代了传统的收银台。而这些平板电脑出厂设置就被故意设定成极具侵略性的强制小费弹窗，它把高比例的小费选项做得巨大又醒目，而那个至关重要的不给小费按钮却被隐藏得极深，操作起来非常难找。疫情期间，美国民众的同理心爆发，大家觉得外卖员、送餐员都是冒着生命危险在工作，有着高度的同情，于是开始给出超高额的小费，慢慢就养成了习惯。商家们更是乐见其成，借着这股道德绑架的风气，把这种不健康的模式推向了高峰。虽然后来有一些著名的饮食大亨曾试图打破魔咒，他们在旗下的餐厅推行了名为不给小费的运动，实行明码实价，也就是把所有成本都直接标记在菜价上，顾客最终付钱时不用再被绑架着做算术题，吃了多少钱就给多少。当然，实行这种做法的同时，菜单上的价格相应调高了 20% 左右，但推行这个转变的时候，本来以为会得到消费者的认同，结果大出所料，这个运动彻底失败了。最终那些餐厅只好向原有习惯低头，再次改回收取小费的模式。原因很简单，消费者在浏览菜单时天然会对低价格更敏感，他们宁愿看到菜价标的便宜些，哪怕最后买单时被强制收了高价，也比在进门第一眼看到高昂标价时来得更容易接受。而一旦实行明码实价，那批最优秀的服务员更是不干了。他们心想，如果去这种固定时薪的餐厅打工，还不如去那种人气极旺的旺铺，在那里每晚赚取的小费会高得多。最终结果就是最优秀的服务员全跑光了，留下的只是平庸之辈。因此这种小费文化就这样一路延续到了今天。就在前2年，有媒体爆出，在北美某间连锁炸鸡店，老板竟借助小费系统玩出了新花样。他利用平板点餐软件远程连线身处菲律宾的员工来进行视频点餐。这些远在东南亚的员工拿的是当地极低的工资，每小时仅 3.7 美元，而老板却在菜单上照样向进店消费的美国顾客收取 18% 以上的高额小费。餐厅负责人的解释听起来无比动听，说什么客人的小费都会流进共享小费池，然后再均分给所有员工。可真实情况是，老板只是在利用民众的同情心去收取本该由他支付给本地员工的法定薪水，并用这笔钱去补贴他那套跨国剥削体系的成本。直至今日，这种完全偏向资本家，却要挑起消费者与店员甚至跨国零工之间情绪勒索的局面还在持续上演。大家在谈论美国小费文化时，要明白一个道理，小费本身本该是对于服务员跑腿倒水清理台面确保用餐愉快的回报。如果以上这些通通都没做到，面对那个屏幕上冷冰冰盯着你的强制小费按钮，它唯一的目的就是为了从你口袋里掏钱。至于该不该给，该给多少，你的底线又在哪里？如果各位以后去到当地，是会选择随波逐流被绑架给小费，还是决定坚守自己的原则，去用力戳那个不给小费的选项？可以把你的看法在评论区告诉我。觉得本期内容还不错的话，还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提醒。据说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财富增长速度会被同龄人远远甩开。我们下期内容再见。